洛杉矶湖人队一直是 NBA 受关注度最高的球队之一，不仅是因为它处在洛杉矶这个聚光灯汇集的城市，更是因为它有着悠久的历史和辉煌的过去，有着像埃尔金贝勒、贾巴尔、魔术师约翰逊和科比布莱恩特这样的传奇巨星。而这样一支传奇球队却在科比退役后2016年4月宣布卢克沃顿将成为湖人队历史上第26位主教练。要知道沃顿当时只有36岁，于是 NBA 第一位80后主教练诞生，也就是说他也是 NBA 最年轻的主教练。是什么让重建期的湖人敢如此大胆任用一位36岁的年轻人？卢克沃顿是名人堂球员比尔沃顿的儿子，与他的父亲相比较，沃顿的 NBA 职业生涯暗淡了太多。作为球员的职业生涯里只有场均4.7分、2.8篮板、2.3助攻，不过即使这样，他却一直深受恩师菲尔杰克逊的器重，甚至禅师曾公开表示小沃顿是湖人球商最高的球员。要知道当时湖人队可是有科比这尊大神的存在，并且据透露球员沃顿在湖人的最后几年经常客串助理教练的工作。沃顿真正作为教练被大家认识是2015年12月2日，联盟公布了新赛季第一个月最佳教练10月到11月的得奖名单，西部最佳教练是勇士队的卢克沃顿。沃顿在主教练科尔缺席的情况下，带领勇士打出了24连胜的不败战绩，高居全联盟榜首。湖人之所以敢于任用36岁的卢克沃顿，是因为他们太了解他了。沃顿的10年职业生涯里，有8年是在湖人效力，没有任何一支球队比湖人更了解沃顿。反过来讲，也没有哪位现任主教练比沃顿更熟悉湖人队，更了解湖人的文化。还有一个原因不得不提，那就是湖人似乎特别喜欢使用带有湖人元素的管理人员，比如总经理佩林卡、总裁魔术师、第一助教布莱恩肖以及沃顿。沃顿除了有极高的篮球智商以外，还有一点就是情商特别高。得益于他的年龄，沃顿总是可以和这支年轻人组成的球队达成一片。作为主教练，除了负责建立球队比赛体系以外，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在更衣室和训练馆维护球队的团结。还记得去年湖人与雄鹿比赛发生肢体冲突后，沃顿接受采访说的话吗？他们请不要碰我的球员，这样的主教练一定会受到球员爱戴。本赛季沃顿在用人方面一直深受球迷质疑，首先是兰德尔被死死按在替补席，处在合同年的兰德尔起初意见很大，但似乎现在已经慢慢接受这个位置。替补出场的兰德尔本赛季打出了职业生涯最高效的命中率 55.1%。 另外一个人是英格拉姆，不少球迷抱怨英格拉姆的出手数 13.3 次太少，其实从关键球来看，英格拉姆才是深受器重的，之所以只有13.3次的出手。